取财、取势，都被誉为是一项保障社会阶层流动最公平的机制。不同的考试也将为人们带来不同的影响。考试的实施不免会为人们增添几分压力，但是考试真的只会为人们带来负面的影响吗？其实并不尽然。学校存在着大大小小的考试，随堂考、平时考、段考、体育课的考试，甚至是艺能科的考试。其主要的目的便是要让我们检验在课堂上学过的东西是否真正弄懂了。在考试的时候，都觉得有很大的压力。妈妈总是在我考差后，用很凶的语气跟我说一些很伤我自尊心的话，像是没用啦，养你干嘛？早知道你一出生就该把你掐死的狠话。真不懂他这些是激将法还是真的，我们都没有用。这样的压力就让我足够了。很多家长认为小孩子的考卷就是在学校的表现，考得好就是好学生，考不好呢，就是觉得自己小孩是不是交错朋友，还是上课在玩。有些小朋友真的有很努力，上课也很认真，但是因为粗心而降低自己的分数，并不是没有认真上课。若以考试评鉴学生成绩，那些认真同学便会失去自信心，觉得自己再怎么努力也没有用啊，反正都会粗心，那就不用读了。况且，考试不是能代表一切的，考试也许只是给那些智商100多的人的装饰品，而且考试的成绩和一个人的品性好坏完全没有关系。目前的社会上有许多犯罪的人都是属于高知识分子，属于智慧型犯罪。通常这一类型的人呢，几乎每一个都是高学历，而且心思也非常的细腻。相信他们也经过许多大大小小考试，而甄选出来的好人才。但可惜的是，行为上有了偏差，造成了大错。论点有考试能督促学习，不考试没有公平的准则。我方认为学校应该举行考试，因为考试不但能督促学生学习、吸收新知识，还能建立自辩说。常常会因为粗心而掉了很多分数。那如果每次的考试都知道自己粗心的话，那这样下一次是不是就会更细心，知道自己错在哪里？然后你们刚刚都只强调成绩，其实考试有很多方面，不只是成绩，可能还有国英数以外的音乐或者美术，他们都可以靠各种不同的考试来定定自己未来的方向。还有，刚刚你们说考试，刚正方主辩所说的内容，有许多我方不认同的地方。如果考试真的能够增加学生之间的竞争力，难道就不会有人为了那些分数而做出作弊，还有偷改分数等违背良心的事情吗？就是因为大大小小的考试，让学生对于分数斤斤计较，为了那1、2分而做出见不得人的作弊行为。难道那1、2分真的很重要吗？即使成绩再好，作弊来也都是作弊来的，还有什么能够说的吗？不管是大考或小考，只要有人做出这些事情，不免会让人感到非常的不公平，甚至还会为了成绩而勾心斗角，伤了彼此之间的感情。另外，快要考试的时候，就会一直增加学生的压力。当压力超过了一定的范围，就会影响到作答的正确度。明明就会的题目，到了考试的时候却写错了。知道我们自己擅长的科目，并多多朝那个方向发展。
而且如果我们有较有兴趣的科目，也可以透过考试知道我们自己是否真正的了解且适合它。例如，现在许多人都对3C 电子产业有极高的兴趣，但是透过考试，他可能能够了解到他自己对数学、机械等电子3C 产业需要的知识明显不足，那么他就可以多多的补强它，或者是考虑其他适合的发展方向。这样也可以让我们省下许多寻找自己发展方向的时间，也可以避免我们往自己不擅长、不喜欢而且不了解的领域去发展。你们可能会认为，想知道自己擅长的领域，为什么不要直接做性向测验呢？但是我要强调，性向测验仅能让你知道你自己是否喜欢它，它不能告诉你你现在是不是真的了解它，而且擅长它。还有，人就像一颗气球，若平时把它摆着，到我们需要的时候才赶快充气，那么在气球承受太多的气体之后，它就会爆炸。这也就是抗压性的重要。从小培养好抗压性，也可以让我们能以轻松的态度面对出社会后远比考试多了好几倍的压力。对于刚才正方提出的论点，有许多感到不恰当的地方，例如，有了考试，必然就会有分数的存在，有了分数，就会使父母、老师拥有评论一个人的数据，往往造成以成败论英雄的结果，否定一个人的努力。所以，我方认为学校不应该举行考试，因为有许多学生在念书的时候，总会先计算投资报酬率，像是衡量这一题考试会不会考出来等，而选择性的学习知识。但是，读书和学习并不只是为了考上好的学校、取得好的工作而已，更是丰富生命、了解如何做人处事和追寻梦想的一种管道。每个人有不同的兴趣和专长，因此如果能没有考试，大家也都会选择自己喜欢或擅长的领域来努力学习，而不是被考试这种因素而限制或开始计较。非常有成就的面包大师，却在成名之后仍想着要继续学习当初未学完的知识。由此可见，考试只是一个过程，而得到的成绩也不过就是拿来和他人比较的数据，甚至有的时候在竞争时容易让视野变得狭隘，并不是真正的人生目标。而且考试不但会让人失去信心，更使人分不清人生的方向。因此，我方